詩篇第149篇。你們要讚美耶和華，向耶和華唱新歌，在聖民的會中讚美他。願以色列因造他的主歡喜，願錫安的民因他們的王快樂。願他們跳舞讚美他的名，擊鼓彈琴歌頌他，因為耶和華喜愛他的百姓，他要用救恩當作謙卑人的裝飾。願聖民因所得的榮耀高興，願他們在床上歡呼，願他們口中稱讚神為高，手裏有兩刃的刀，為要報復列邦，刑罰萬民，要用鏈子捆他們的君王，用鐵鐐鎖他們的大臣，要在他們身上施行所記錄的審判。他的聖民都有這榮耀，你們要讚美耶和華。